同一班飛機，同一個起飛時間，同樣從台北飛東京，香港飛溫哥華，旁邊的人可能只花你一半的錢。你晚一點想改日期，才發現自己不是多付幾百塊的問題，而是整張票可能不能退，不能升艙，里程少一大截，甚至還要先補未登機費，才有資格談下一步。這期先別急着罵航空公司，也別急着相信旅行社一句，反正都坐經濟艙。你把這部影片收藏起來，家裡有人準備返台、探親、轉機、送小孩出國，買票前翻出來看一遍，少踩一個坑就值得。票價差1倍，不一定是系統在欺負你，更常見的是你看到的不是同一種票，只是他們剛好坐在同一架飛機裡。先看一個很貼近台灣和海外華人的場景。春節前，一家人要從北美回台北，畫面上出現2張同航班經濟艙機票。一張便宜很多，頁面寫着輕省、基本、basic、discount 一類的字，另一張貴一大截，旁邊寫着標準、靈活、UpFlex。買票的人想座位都是經濟艙，飛機餐也差不多，飛行時間一樣，為什麼要多付？於是選了便宜那張。幾週後，公司臨時改價，孩子學校考試提前，老人身體不舒服，行程要挪3天，第一次損失就來了。便宜票可以改，不代表免費改。改票手續費只是一層，新的日期如果只剩更貴的票，還要補票價差。第二次損失藏在退票，你以為不飛了，至少退一點，結果規則寫着不允許退票，或者退票可以辦，但手續費、服務費、未登機費扣完之後，剩下的錢很難看。第三次損失更安靜，飛完才發現里程沒有進賬，或者只進了5成、7成5。原本打算靠這一趟累積匯集換升艙券的人，才發現數字對不上。航空票價的難懂，難就難在它把3個概念塞在一起。你坐哪個客艙，你買哪種票價產品，你的定位艙等代碼是什麼？客艙是你肉眼看得到的，經濟艙、豪華經濟艙、商務艙，票價產品是你買到的權利包，裡面有退改、行李、選位、升艙資格。定位艙等代碼就是那個字母 A V W S Q H M B Y 或者 L N K J C D。很多損失不是發生在登機門，而是發生在你沒看懂這一個字母的時候。航空公司賣票不是把整架經濟艙都用同一個價格賣到滿，它會把同一客艙分成不同庫存桶，便宜的桶先放一點，中間價再放一點，彈性高的桶價格更高。需求變熱，節假日靠近，便宜桶賣完，系統就跳到下一個桶。於是同一班飛機上，早買的人、晚買的人、買促銷票的人、買靈活票的人，可能都坐在經濟艙，但他們手裡的票完全不是同一種權利。這裡有一個判斷方法，很簡單，票價不是只買座位，也在買犯錯空間。越便宜的票，越可能把犯錯空間拿掉。你不改期、不退票、不選座、不拖很多行李、不在乎里程，那便宜票可能很適合。你要帶爸媽、帶小孩，要接國際轉機，假期還沒完全定，便宜票表面省下的那一段，可能只是把風險延後收費。用長榮的公開票價產品來舉例，會非常直觀。經濟艙裡輕省票的定位代碼是 A， 里程累積是0，通常只有一件23公斤托運行李。預選座位要付費，不允許里程升等。改票要付費，退票不允許，未登機也要收費。基本票的代碼是 VWS。里程累積5成，長程航線托運行李2件，短程航線1件，座位仍然要付費，不能用里程升等、改票、退票，未登機都要收費。經典票的代碼是 QHM， 里程累積7成5，有2件23公斤托運行李，標準座位免費，可以里程升等，但改票、退票、未登機仍可能收費。尊寵票的代碼是 BY 里程累積100%。標準座位和特選座位免費，可以里程升等，改票手續費免付，但退票費和未登機費仍然不是自動消失。這段規則聽起來像表格，落到生活裡就是一句話：同樣寫經濟艙 ，A 和 Y 不是同一種經濟艙。一個買的是最低進入門票，一個買的是比較完整的彈性。你坐下來的椅子可能差不多，售後權利卻完全不同。華航的經濟艙也能看到類似邏輯。短途航線裡，特惠票定位代碼 L， 里程累積0，基本票可能是 NHQR， 里程5成，標準票可能是 TVK， 里程8成，靈活票可能是 MBY。
里程100%，行李也會不同。特惠還基本是一件23公斤，標準還靈活是2件。里程升艙方面，特惠還基本不開放，標準還靈活才可以。改票手續費只有靈活票顯示免費，但退票手續費和未登機費仍然收費。這裡先停一下，你更怕哪一種？第一種打1，明明同班機卻少拿里程，不能升艙；第二種打2，行程一變，退改費用，把便宜票省下的錢吃回去。打一個數字就好。很多人的答案會暴露他真正的旅行風險。票價字母最容易讓人誤判的地方是把它當成絕對等級。有人記住一句話 ：I 是經濟艙全價 ，J 是商務艙 ，F 是頭等艙。於是看到字母就想直接判斷好壞。這個記法只能當入門，不能當買票依據。不同航空公司、不同航線、不同聯盟夥伴，字母背後的權益不完全一樣。長榮經濟艙 A 是輕省，華航經濟艙 L 是特惠，長榮商務艙 D、J、C 分別對應不同票價產品。里程累積可以從125%到175%，華航商務艙 DCJ 也分別對應基本、標準、靈活。字母能給你線索，卻不能替你讀完整規則。更麻煩的是，票面上還可能有票價基礎代碼。它不是只有一個字母，可能是一串字母和數字，用來對應限制條件，比如提前購買、停留天數、季節、單程或來回是否可退。普通乘客不一定要背這些代碼，但要知道一件事：頁面上經濟艙3個字不夠，你至少要點開票價條件，看定位代碼、票價產品、退改費是否允許退款、是否允許升艙、里程累積比例、行李件數、選位費用。退改規則要分層看，第一層叫改票手續費，這只是航空公司收你處理變更的費用。第二層叫票價差，新的航班如果貴，你要補；新的航班如果便宜，也不一定會把差額退給你。很多票只會按規則保留、抵扣，甚至不退。第三層叫退票手續費，能退票不等於全額退。第四層叫未登機費，起飛前沒有取消定位，又沒有上飛機，之後想改票或退票，可能先被加收費用。對常出差的人，這些詞很熟；對1年飛1-2次的家庭旅客，這些詞通常等到出事才第一次認真看。美國航線還有一個常被誤傳的規則，許多人說在美國買機票24小時內都能免費退，這個說法少了條件。美國交通部規則針對的是至少在航班預定起飛7天前購買的機票。航空公司要麼讓乘客24小時內取消並全額退款，要麼讓乘客用報價保留定位24小時，不一定2個都提供。它也不是免費改名字、免費改日期的保證。改票不在這個要求裡。更要注意，透過旅行社線上訂票平台購買時，這個24小時退款或保留要求不直接套在航空公司身上。要看訂票平台自己的流程和誰是收款方。飛美國，從美國出發，在美國轉機的觀眾買票後第一天別只截圖開心，先把退改入口和訂單來源確認好。航班被取消或發生重大變更時，又是另一套邏輯。以美國規則為例，如果航空公司取消或重大延誤、重大變更，而你不接受改簽、代金券或其他補償，退款權利和自願不飛不一樣。信用卡付款的退款期限、現金或支票付款的退款期限也有不同要求。可一旦你接受了改簽，搭了替代航班，後面再說要退原票價，規則就會變得不一樣。也就是說，遇到航變不要只問客服給我安排哪班，還要先問清楚我接受這個安排會不會影響退款權利。再看里程累積。華人旅客很愛算里程，因為一趟長程飛行看起來很肥，台北到北美，香港到歐洲，溫哥華到亞洲，飛完感覺應該進很多點數。現實不是飛了多少英里就一定拿多少里程。航空公司會看定位代碼和票價產品，有些票拿100%，有些拿5成、7成5，有些直接0。華航明白寫出，當票務艙等和實際搭乘艙等不同，會按較低者計算某些折扣票、免費票、獎勵票、嬰兒票、團體票、促銷代碼票，不列入累積。長榮也有類似邊界、獎勵票、團體票、包機票、嬰兒票、特殊促銷票等，可能不能累積里程和航段升艙後的定位代碼。也不一定按你最後做到的客艙累積，而可能回到原購買票價來算，這就是誤區反轉的地方。票越貴不一定代表椅子更大，
便宜票也不一定代表你賺到，你買的是一組組合。有人在乎最低價格，就該主動接受零里程、付費選位，不可退票。有人在乎行程可變，就不該拿最硬的票去賭。有人想用里程升艙，就要先確認這張票的代碼允許不允許，而不是買完才去客服那裡碰運氣。還有一個容易被忽略的細節，同一張訂單可能混合不同票價產品，去程是基本，回程是標準，第一段是長榮，第二段是夥伴航空，票號是甲航空開，實際飛的是乙航空。規則可能按每一段、每一張票、每一家承運航空拆開看。長榮在改票說明裡提醒，行程若由多種票價產品組成，多個票價條件或艙等一起考慮時，限制較嚴的規則會產生影響。代碼共享航班也要留意，賣票的是一家，實際飛的是另一家，行李、座位、里程累積、延誤處理都會牽涉承運方和開票方，所以不要只比較總價，訂票頁面最上面那一行價格只能回答今天刷卡多少錢，他不能回答春節前能不能改，爸媽臨時不舒服能退多少，托運行李夠不夠，孩子能不能提前選在旁邊，這一趟能不能幫我保級。之後能不能用里程升艙這些問題的答案，才是兩張票差1倍的原因。有些觀眾會說，我就是要買最便宜的，規則我認，這沒有錯。航空公司本來就把不同需求切出來賣。一個年輕人背包去日本3天，時間固定，不托運行李，不在意座位，輕省票可能很合理。一對夫妻帶2個小孩暑假回台灣，行李多想坐一起，日期受學校和老人身體影響，基本票的風險就高很多。一位海外上班族買年底返鄉票，假期還要看公司批准，靈活票貴，卻可能是在買安全邊界。一位想保會員等級的人，看到折扣票先別興奮，0里程和5成里程的差別，可能決定明年有沒有貴賓室、優先登機含額外行李。真正會省錢的人，不是每次都買最低價，而是知道哪一次可以省，哪一次不能省。週末短途旅行，自己一個人，日期鎖死，選便宜票沒問題。跨州探親、婚禮、畢業典禮、手術陪伴，老人小孩同行，建議把改票費、退票費、行李費、選位費、里程損失一起算進去。便宜票加上2次付費選位，加1件行李，1次改期，最後未必便宜。買票前有一套很小的動作，花3分鐘就夠。先看航班是不是同一家航空實際直飛，不要只看航班號。再看票價產品名稱，是輕省、基本、標準還是靈活，尊崇。接着找定位代碼，看到 A L V W S N Q H M B Y 這些字母。不用背全部含義，但要知道它們對應不同權利。然後點開退改規則，確認改票費、退票費、未登機費、票價差如何處理。再查里程累積比例，尤其是你打算累積到長榮、華航、星空聯盟、天合聯盟或其他夥伴計劃時，最後才比較總價。臨近結尾做個小投票，你買機票最在意哪一點就打對應的數字，只要最低價打1，退改彈性打2，行李和選位打3。里程累積和升艙打4，這個數字不用解釋給別人聽，它會提醒你下一次買票時先看哪一欄，還要給家裡長輩一個特別提醒。很多長輩不會看英文票規，也不熟線上訂票平台，他們最容易被同一班便宜很多打動。幫他們買票時，不要只把電子機票傳過去就結束，最好把3件事截圖存好，免費托運行李幾件，退改規則怎麼寫，起飛前不搭乘要不要先取消訂位，尤其返台赴美、探親、看病、參加婚禮這些行程，一次改期就可能牽動全家安排。票規不是冷冰冰的小字，它關係到家人臨時出狀況時還有沒有選擇，訂票平台也要分清。航空公司官網、旅行社、線上平台、信用卡旅遊入口，售後路徑可能不同。你在航空公司官網買，通常能直接在官網申請改票或退票，透過平台買，可能要回平台處理。遇到航空公司航變，誰是收款方，誰負責退款，也會影響你找誰。便宜幾十塊卻換來多一層客服轉接，對趕時間的人不一定划算。還有一個小地方會讓比較價格失真，有人只看第一頁標出來的票價，沒有繼續到付款前的總價頁面。國際機票裡會有稅費、燃油或承運人附加費、機場費用，有些是必須支付的，有些是選位、行李、保險、優先登機這類附加服務。
美國規則要求展示機票價格時要包含消費者必須支付的總價，適用的政府稅費和強制性承運人附加費都要算進去，可選服務則要另外看。台灣和海外華人常用的訂票平台很多，頁面語言又混在一起，看到便宜票時一定要確認它是含稅總價還是某個階段的報價。價格比較只差一步，就可能把蘋果和橘子放在一起比。不要迷信無痕模式，也不要把票價波動全歸因於系統偷看你。輕緩存換裝置有時會讓顯示結果不同，但決定價格的主要因素通常還是庫存、需求、出發日期、停留條件、航線競爭、票價產品和渠道規則。與其花半小時反覆刷新，不如用那半小時把票規看懂。航班價格會變，票規留下的限制不會因為你後悔就軟化。最後給你一張腦中檢查卡。行程固定，看總價；行程可能變，看退改；帶家人，看行李和選位；想累積匯集，看代碼和比例；跨平台買，看售後路徑；買完24小時內，看訂單來源和適用條件；起飛前決定不飛，先取消訂位，不要直接消失。記住這些，比背所有字母更有用。同一班飛機票價差1倍，差的往往不是那幾個小時的飛行，而是出發前和落地後你還能不能改變主意。覺得這期能幫你或家人少花冤枉錢，就順手按讚訂閱，也轉給那個每次只按最低價買票的人。下次你再看到2張同航班機票，一張便宜到讓人心動，一張貴到讓人猶豫，先別急着選，把光標停在規則那一欄，多看10秒。那10秒裡可能藏着一趟旅程真正的價格，